长会担心今天的辩论围绕在高端的议题上面吗？那您有没有做好准备？我想围绕的议题一定是有相当的一个广泛的哈。那不过，好，相信各类的议题自有公论，那我都有问到任何问题，我都是诚心诚意的来回答。那这一次算是您第一次辩论哦，那在准备上进行有没有觉得比较紧张？当然是会紧张哈，但是我也是只能尽其在我嘛哈。不懂，我们刚才说台北市柯文哲今天早上受访之后说，您担任指挥官的时候是政治评价专业，疫苗分配的过程有很多小动作。我想柯文哲今天没有参加辩论，那我就先不回答了哈。那有关这个高端，他们说是不是密会完之后就有一套剧本呢？我想高端的一个审查，那是食药署的一个审查，那都根据的相关的专业、相关的数字。好，一定的逻辑、科学的证据。那我想，我们要相信专业。不然怎么看这个您的表现？大家是不看好的？对，我想在以辩论的技巧的话，我想我相信我是比不上这个民意代表，但是我只能用诚意把事情解释清楚，来表达我的诚意。好，会被蓝白夹杀吗？应该是会吧。